感谢头爷灯牌，谢谢。休息时间还是有的。好的，好的。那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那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感谢关注，感谢关注。欢迎进我直播间。你又要打 OW 了，你真的我哭死！你玩的游戏也太多了。跨过中间商赚麻了，是呀。一般其实中间商赚麻比较多的，就比如拿三角洲护航来说，比如说老板出200，打手可能打手分到手里可能就120、130这样子。中间商其实抽的还是比较多的。什么东西都是中介挣钱呀！现在不管是什么都是中介和平台挣啊。中介和平台挣麻了，我跟你说，他挣麻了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感谢关注，感谢关注。是的，毕竟都在平台手里了，他们挣麻了。感谢关注。欢迎进我直播间，欢迎进我直播间。我们换成竖屏了，我之前不是说了吗？我之前直播不是说了吗？下次直播会播成竖屏，限定竖屏，可能不会常驻。竖屏的话是不会常驻的哦，竖屏是不会常驻的，是偶尔播，偶尔播。他能看到，但看的可能不是很多，你懂我意思吗？除非就坐更远一点，才能看得更多。他肯定是能，但肯定看不了很多。晚上好，欢迎进入直播间。晚上好。那每周都有吗？喜欢的话，每周可能会来个一次吧，1次2次。特别喜欢的话，每周会来个1次2次吧。看你们呀，说句实话，看你们呀。我什么不都是看你们吗？当初什么我播坎特雷拉，就大家都很喜欢坎特雷拉，我播坎特雷拉看的人就多，然后我直接梭哈了一套1000元的假饭，我哭死。都是看你们吗？说什么听什么，很听劝呀。你觉得横屏好一点？其实我个人也比较喜欢横屏。会员有什么？会员有表情包，可以用表情包，可以解锁表情包，宝宝的表情包由小允老师制作。对，会员啥都没有，只能用表情包。由小允老师制作的一些主播的一系列表情包。我喜欢横屏，你们看不习惯。欢迎进入直播间，晚上好。会员有标，对，会员会有标，会有表情包，可以使用。感谢头爷灯牌，大家点点关注，这个名字屏蔽了，你们自己的 ID 被屏蔽了。感谢关注，感谢头爷灯牌。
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你好奇挺地，你的眼里还是正常的是吧？张英老师眼里还是正常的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样子呀，我也是刚第一次接触这个功能。运营跟我说过的，然后我再开的，我也是第一次接触这个功能，我也第一次看。一堆乱码，对，它是和以前一模一样，炒房管是一样的，房管没有任何区别。你完全不影响是吧？你完全不影响是吧？只能靠等级来推出来吗？对，除了房管不受影响以外，应该所有人看到的都是一样的。小雨老师不受影响。小雨老师，你要想看，我可以把你的房管给下了，我可以把你房管下了。你要是很想知道，看到了，好的，感谢关注。是我放开了的手，转过身只剩了保重，你话都没说，却哭了很久很久。我喜欢花花的女友，我喜欢直接的感受，你单纯带过，多余了那些温柔。你消失在无名大街，从此就没有再见面。感谢点赞，谢谢，感谢关注，谢谢。差点成体验感，谢谢，谢谢。笑脸心是神，慵懒的靠在陌生的肩，黑色的眼。拜拜，我哄睡着了吗？是吗？哦，主播今天的手胜说起来还没打耶，来往前坐一下，打个手胜吧，打个手胜吧。是以至此闲着也是闲着，打个手胜吧。送早了，是的，我刚刚想起来。哈哈哈！哎呦 ，Hello， 主播你好。你好呀，老师。哦，你好，你要玩吗？都可以。但是我现在就是在这里宝来圣，您就是可以就是说我们沉淀沉淀，好不好？什么东西？挂我！神经病，傻逼！干嘛？玩不玩？那又不玩，又搁那逼哩逼叨叨，什么东西？换这个不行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，小胡老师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，我这基本上都不会在随机里碰到同赛道哎。哦哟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同赛道，我操！Hello， 晚上好，要玩吗？你平时怎么玩呀？我平常其他主播一般都是才艺，那你一般都是怎么玩呀？我也可以啊，我可以才艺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好帅呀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我说的是谁吗？沈星维。哦，好聪明。这太像了，一模一样。老师，你 cos 的很好，真的。就是你也很可爱，老师你也很可爱。我过程玩什么？我们过程就不玩了吧，我一般没玩过耶。OK， 行。再来一次。好帅的星星呀，我哭死！哎呀，居然被认出来了 ，baby 宝，居然被认出来了。好少见，基本上不会再随机碰到同赛道了。谢谢。晚上好。感谢头类的亲吻，谢谢商业互吹是吧？是的，对面老师很帅不是吗？我
cos 的很帅呀。不好意思啊，主播有点感冒，不好意思。感谢枪枪老师的星光闪耀，白夜老师的月老红线，无聊老师的你最好，肯尼老师的为你闪耀，乌念老师的月老红线，谢谢。你接着保底是怎么样？小雨老师帮我打 PK 手上，快一点，快，可以帮我打 PK 手上。感谢头位的团卡，谢谢。我妆是不是化太浓了今天？他真的很帅是吧 ？cos 他 cos 的是沈星辉，只不过可能不是那个不是战斗装，是私服。感谢头位灯牌，再帮主播打 PK 手胜，快一点！感谢白月宝贝的抖音1号，谢谢小雨老师的浪漫恋人，谢谢浪漫单车，谢谢小雨老师，谢谢白夜宝贝。谢谢帮我打 PK 手上，谢谢，好耶！谢谢。哎呀，直播皮到一同行了，也是2次元，我哭死了。晚上好。谢谢，感谢小雨老师的浪漫恋人和白夜宝贝的抖音1号，谢谢小雨老师，谢谢小雨老师，谢谢白夜宝贝。是的，不知道能赢吗？手上。你就是今天我的爱未眠。你应该保底，继续搞保底。没事，好的，小云老师。不过也快用完了，好呢。嘛。等你正面好了，小雨老师工作辛苦了，他真的我哭死，小雨他真的我哭死。工作加油，学习也不要耽误学习，好好上课，小雨老师好好上课，不要太累。嘛。感谢投喂的灯牌，谢谢。不耽误的 ，OK， 不耽误就好。先照顾好自己才是最重要的，先照顾好自己。我天生可爱，古灵精怪，审美下凡，来这个时代，脾气坏坏，死性不改。感谢高手老师的灯牌，谢谢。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坏到我谁都不爱。就这对我很依赖，就这对我很无赖，对别人不理睬。最后悔的事就是加俱乐部，俱乐部压榨你们。中间商其实都是这样的，就像主包也是啊，主包就是不是加 MCN 嘛，那个不是要拍视频嘛，就逼着我拍我不想拍的东西，对，逼着主播拍，都是这样的，都一样的，其实都是性质都是一样的，逼着主播拍，不拍不行，不拍都不行的。感谢关注，感谢点赞，感谢流浪猫老师的七彩祥云，谢谢流浪猫老师的七彩祥云，谢谢。我在打 PK 手上，感谢点赞，谢谢点赞。哦，赢了，谢谢，感谢帮我打 PK 手上赢了，谢谢小英，谢谢白月宝贝，谢谢小英老师，谢谢流浪猫，谢谢大家。